比破壁机更好用的，就是这个升级款的一顿普代餐机，打什么食材都没有一点渣。我们来打一个红枣豆浆，生豆子不用浸泡，打好后完全没有渣。我家代餐机是真的牛，再用它打个玉米汁，直接选到玉米汁功能。高温熬煮加破壁，玉米汁很快就熟了，看着就想马上喝一口。咱们的代餐机打热饮冷饮都不糊底，一机多用非常方便，买回家真的没有机会闲置，还能高温自动清洗。现在活动很划算，点下方链接看看吧。